北京时间2月5日，公牛客场122-115击败步行者，守住了东部第一的位置。武切维奇发挥出色，贡献36分17篮板得分，创公牛生涯新高。德罗赞得到31分，解锁19000分里程碑。公牛领先大半场，步行者第三节一度反超，但公牛末节稳住阵脚，最终击败对手。步行者的勒维尔空砍42分得分，创步行者生涯新高，他在首节就得到22分。数据统计，公牛武切维奇36分17篮板，德罗赞31分5篮板7助攻，格林16分，多森姆15分14助攻，步行者勒维尔42分5篮板8助攻，泰勒21分14篮板，杜达尔特12分，小华盛顿17分。本场之星武切维奇轰下36分17篮板得分，创赛季新高，刷新公牛生涯的单场得分纪录。比赛花絮，史蒂芬森超远三分命中，帮助步行者本场首次领先。师弟不忘抡臂弹吉他庆祝。高光时刻，勒维尔急停回拉后便向包头得分。首节勒维尔11中时独得22分，勒维尔突入内线双手暴扣。公牛的格林上半场多次表演暴扣，武切维奇转身打板得分。第三节小华盛顿命中三分缩小分差，武切维奇飞身双手暴扣，多森姆劈扣锁定胜利。比赛回顾，首节德罗赞中投命中，武切维奇补篮得分，格林空接扣篮，公牛打出10-0的开局。杜埃尔特三分命中，勒维尔连拿四分，泰勒打成2+1，步行者缩小分差。武切维奇连拿四分，勒维尔开启个人狂攻模式，步行者接下来的23分里有18分来自他的进攻，但保持领先的依然是公牛。德罗赞连续中投得分，格林再次上演暴扣。首节战罢，公牛40-33领先步行者，勒维尔单节独得22分11投10中，创他的生涯首节得分纪录，40分创公牛本赛季首节得分纪录。次节小华盛顿三分命中，步行者将分差缩小到4分，德罗赞连拿4分，托马斯三分命中，公牛又领先11分。勒维尔回到场上又连拿4分，格林再次暴扣，德罗赞打成2+1，小华盛顿抛投命中，泰勒补篮2+1。八场结束，公牛65-62领先步行者。上半场步行者的勒维尔得到28分3篮板5助攻，泰勒12分，公牛的武切维奇18分10篮板，德罗赞17分3篮板5助攻，格林10分。一边再战，布朗强抓得分，多森姆完成暴扣，武切维奇连拿4分，公牛一波8-0打停步行者。小华盛顿泰勒连中3分，武切维奇内线得分，小华盛顿霍勒迪连中3分。步行者不断缩小分差，史蒂芬森超远三分命中，步行者反超公牛，这也是他们本场首次领先。德罗赞连得4分，武切维奇后篮，杜达尔特中投得分。三节战罢，公牛93-90领先步行者。末节武切维奇扣篮得分，勒维尔抛投命中，杜达尔特中投得分。德罗赞连拿4分，勒维尔抛投得分，多森姆连拿4分，武切维奇勾手命中，格林上篮得分，多森姆再中3分，公牛领先12分。勒维尔开始发力，连续中投命中，泰勒扣篮，步行者打出一波10-2，将分差缩小到4分。德罗赞中投得分，勒维尔上篮再中，武切维奇也上篮得分。霍勒迪3分命中，步行者落后3分，多森姆扣篮得分，最终公牛击败步行者。双方首发公牛布朗、多森姆、德罗赞、格林、武切维奇、步行者、勒维尔、杜埃尔特、霍勒迪、克莱格、泰勒